欢迎收听这次的深入探讨。今天我们要来看一个，可能会改变你跟 GitHub 互动方式的工具哦 ，Claude Hub。你可以想象一下，就是那个 AI 助理 Claude，它不只在聊天视窗里跟你对话，而是直接进驻到你的 GitHub repository 里面，变成你开发流程的一部分，蛮酷的吧？对呀，这个概念，蛮有趣的，等于是把 AI 直接拉到程式码旁边做事。没错，那我们今天的讨论主要是根据 Claude Hub 在 GitHub 上公开的文件啦，目标是让大家可以快速抓到说，这个工具到底能干嘛，怎么运作，然后对我们开发者可能有什么影响。简单来说Claude Hub 它算是一个 Webhook 服务。Webhook，哦，对，意思就是说，当 GitHub 上有某些事情发生，比方说你开了一个 PR，或是建了个 issue，GitHub 就会自动通知 Claude Hub，然后只要你在那个 PR 或 issue 的讨论串里面用 去 tag 你设定好的那个机器人账号，要 tag 它。对 tag 它之后，Claude AI 就能读到相关的内容，然后就可以帮你分析 code 啊，回答问题啊，甚至给修改建议之类的。了解，所以不是随时在看，是要你主动呼召它。没错。好，那我们来拆解一下它文件里面标榜的那个端到端开发跟自主工作流程。这个听起来就蛮厉害的。对啊，听起来就不只是简单问答而已。它号称可以从一个功能需求开始需求开始。对，然后当你完成整个实作过程，把 code 生出来，哇，这么深。它还能做深入的程式码审查，就是 code review， 检查什么安全性啊、效能啊，有没有照着 best practice 写之类的。这个很实用。还不止这样，它还可以管理那个 pull request 的生命周期。怎么管理？从建 branch、commit 变更、push 到 GitHub， 一路到最后的 merge。连 merge 都可以？对，甚至连那个 CI/CD 流程它都能监控。等 build 跑完，分析测试报告，如果失败了它还会试着找出问题，甚至去修复。这个自主性就很高了。而这真的就是他强调的重点。他不只是被动的等你 at 他才回应，他的核心设计是所谓的智慧任务管理。智慧任务管理。对，意思就是说，你可以丢给他一个比较复杂的任务，然后他可以自己跑好几个小时，一直跑到完成。跑好几个小时，哇！过程中如果卡关，比如说要等某个外部检查跑完，他会自己暂停，等好了再自动接下去做。而且他在跑这么久的过程中，还能一直记得现在专案的状况进度到哪，然后还可以根据新的资讯，像是测试挂了或是 review 的意见去调整他的做法。这就不太像一般的助理了，更像一个可以独立推进工作的 AI 伙伴。听起来潜力很大不过这也让我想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他自己跑了好几个小时，结果理解错需求或者走歪了，那怎么办？对，有没有什么机制可以去介入或修正啊？会不会反而越帮越忙？这个考量很实际。虽然文件是强调自主性啦，但通常这种系统还是会在关键点设计需要人去确认，或者至少它会留很清楚的 log， 让你知道它干了什么。对啊，它的目标应该还是辅助为主，不是完全取代人嘛。也是啊，对了，它还有一个小功能，就是可以根据 issue 的内容自动帮你上 label，这对专案管理也算蛮方便的辅助。自动上标签这个不错。那如果想试用看看，门槛高吗？听起来设定好像要弄一些东西。对，是需要一些前置作业啦。文件上大概是这样写的。首先你要去建一个专门给他用的 GitHub 机器人账号，比方说叫 My Project Bot 什么的。一个分身账号。对，然后要帮这个机器人账号去生一个 Personal Access Token， 那个 PAT 做事情，然后设定一些环境变数，再把这个机器人加到你想用的 repo 当协作者。听起来步骤是有点多它的快速入门是建议用 Docker Compose 把服务跑起来，然后再用像 Cloudflare Tunnel 之类的工具弄一个通道，让外面的 GitHub 可以把 Webhook 送到你跑 Cloud Hub 的地方。Tunnel
整个过程文件是说大概10分钟可以搞定了。10分钟，那其实还好哎。对啊，那重点是要怎么让 Cloud Hub 连上 Cloud AI 本身？这个验证方式有几种，对吧？对，这个很重要，主要有3种选项。第一种是 Setup Container，这个需要你有付费的 Cloud AI Max 订阅哦，那个 Pro 的不行。哦，要 Max。对，这比较适合个人玩玩看或者小范围测试。第二种是 Direct API Key，就是直接去跟 Anthropic 申请 API Key 来用。用 API Key。这个是官方比较推荐用在正式环境或团队部署的方式，比较稳定，也比较好控制用量。第三种是透过 AWS Bedrock。哦，AWS。对，这就比较企业级了，特别是如果公司本来就用很多 AWS 服务，或者对资安合规有要求的话，就可以考虑这个。了解，所以选择还不少。他们好像也有说未来可能推 GitHub App。对，文件有提到，如果真的推出 App， 那应该就可以省掉自己弄机器人账号跟 PAT 这些步骤了，会方便很多。好，那了解了功能跟设定之后，我们退一步来想哦，这种工具的出现对我们平常开发工作，对你来说，到底可能带来什么根本性的改变？我觉得，关键的转变在于 AI 更深、更无息缝的被嵌到开发者最核心的平台，也就是 GitHub 里面。嵌入核心平台。对，这不只是说你多了一个工具可以用，而是那个工作流程本身可能会被改变。你可以想象一下 ，AI 可以自主去处理掉很多以前很花人力的例行公事，像是初步的 code review 啊、追 issue 进度啊、管理 PR 流程这些。对耶，这些事情其实蛮繁琐的。是啊，这个潜力就很大了，特别是对小团队或者独立开发者来说，他们可能本来就缺人手去做很严谨的 review 或流程管理。那像 Cloud Hub 这种工具，就降低了在 GitHub 这个主场用 AI 来帮忙的门槛。它可能真的会让开发周期缩短，程式码品质提升，甚至改变我们对开发团队组成的想象。好的，那我们今天算是深入看了一下 Cloud Hub 这个工具，一个可以在你的 Git repo 里面自主运作的 AI 助手，从写code、管 PR 到监控 CI/CD， 都能掺一脚。对，记得要用它的话，需要一些初始设定，像是建机器人账号，然后选一个适合你的 Cloud 验证方式，看是要用 Max 订阅、API 金钥还是 AWS Bedrock。最后留给大家一个问题思考一下，就是当 AI 像这么深的整合到我们每天在用的开发工具里面，甚至开始自己跑任务的时候，那我们开发者的角色未来会怎么演变呢？是不是会从以前专注写每一行code，慢慢转变成更着重在定义问题、审核 AI 的产出，还有引导方向？当你有一个可以自主运作的 AI 伙伴在旁边，这又会为软体开发带来哪些全新的可能性呢？值得大家想一想。